用冷漠伪装自己的叛逆，我扯掉标签抗拒定型。我们用自己的价值观创造梦境。我们梦游，我们相遇，我们相互拯救。我们是陪你闯荡复杂世界的梦游小姐姐。好，欢迎来到梦游小姐行走中，这里是30世代的自带角落，我们透过多元的观点陪你一起探索自我，体验人生。嗨，大家好，我是米尔。嗨，我是乔。等一下，你近一点。好，这样可以吧？可以。好。哦，天哪，有点紧张耶，怎么会这样？因为你今天是你主持，所以你紧张。我很糗，我很糗。好，我们今天就是邀请到一位来宾，然后他是创作型的音乐人，然后他最近在串流平台发了几首歌，然后都非常好听。然后我觉得今天邀请他来有个点，就是我觉得很厉害的点是他并不是音乐科班出身但是他在就是出了社会之后，然后还是非常努力去实现他自己的梦想。我觉得这点真的很厉害，对，所以今天我们邀请他来跟我们聊聊。欢迎熊狗。嗨，熊狗。嗨，大家好。好紧张，我第一次录 podcast。没事，你就当聊天，因为我们都很随性。Okay, 而且他耳机还戴的很有一种音乐人的感觉。我不想要破坏我的头发，很嘻哈仔。我以为是专业的人，我其实很在意我头发被压扁。已经知道他在意的一个点，好好笑，真是艺人。好，那我想问一下，你要不要先自我介绍一下？好啊，大家好，我叫熊狗，然后我今年29岁，对，然后我喜欢唱歌，然后喜欢表演，然后我其实是一个蛮白痴的人，但是今天第一次录音就有点害羞这样子，因为其实我们日常有点尴尬，对，但是今天我会放开心来讲。好，然后其实你可以搞笑，对，我可以搞笑。然后我这个人有点过动，所以我很喜欢运动，然后很喜欢写歌啊、唱歌。然后我心理小剧场很多，所以你们听我的歌，其实会听到我很多心理的小剧场。对。OK， 我来那个延伸一下，其实我跟熊狗就是之前就认识了，是好朋友这样。对。然后因为他最近发了新歌，然后想说 ，Oh my God， 他达成了他的目标之一。对，之一。对，然后我就觉得超级替他开心，然后也想请他分享一下他最近的那个心路历程。然后我想来跟你聊一下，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是踏上音乐这条路的？踏上音乐吗？对啊，就是你开始有意识到说，我喜欢音乐，对，我喜欢音乐，然后开始创作，这条路是怎么开启的？其实我从很小就知道我蛮喜欢唱歌的。你说婴儿时期吗？对，没有国小吧，就是国小的时候我就比赛，那时候我记得那时候星光一很红哦，对我有看。然后大家都想，就是杨宗纬跟萧敬腾在比赛背叛嘛，他们都唱背叛，不是吗？然后我就会跟一个同学角色扮演说：“你当萧敬腾好不好？我要当杨宗纬。”然后我们就在同一个比赛唱了背叛，然后两个都得第一名。你说国小吗？对，国小，我们国小就有国小唱背叛。对，我们那时候唱童话跟背叛啊，就是那个时期。对，所以那时候我就蛮喜欢唱歌的。然后到国中、到高中也都有。算是被称赞吧，但其实我的就还是有点没自信，因为只要遇到比赛我就很紧张，然后表现得不太好。直到大学我才真的学了吉他，然后认真的去表演，然后受到很多肯定，我才觉得我好像有机会可以做音乐，我可以靠音乐赚钱，或是达到我更想要达到的目标。所以你在国小的时候就开始，就是有什么歌唱比赛，你就会开始去参加。然后，但是你真的开始学吉他，是在学生时期，然后就加入吉他社，然后开始学习，是这样子吗？对，但其实有个故事，就是我国中的时候就加入吉他社了。没有认真练，对不对？对，没有认真练。我学了一个学期，只会一个和弦，就一个，然后还弹得很烂，甚至不是 C， 是一个只要用2根手指按的，C 还要用3根手指。然后我就很羡慕学长怎么会弹晴天这样子，因为那时候刚学都是晴天。你是有说你想学吉他是因为只是想把妹？哦，对，这个刚刚就重点呢，这个很写实你去问大部分，我发现每个男生好像都是这样，真的就觉得哇靠，弹吉他很帅这样子，然后我一定要这样很深情的对喜欢的女生唱歌。所以你国中有透过那个和弦法，有追到吗？没追到，所以就是很不会啊，只会唱歌这样子。好有趣哦。但我决定认真学，是因为我在高中有一次要跟一个吉他手一起表演，那不是我弹，结果他在前一天就跟我说他练不起来，然后我们就没有表演了。所以其实这是我
觉得很难过的事情。等一下就开天窗就没有表演，对，开天窗。他怎么是前一天跟你讲？他怎么了？对，他所以你们练了很久，但是我们没有练过，连练都没练。对，然后就说他真的练不起来，我说哇，我就不知道怎么办，所以我很生气。所以我在高中毕业之后，我就自己去找老师，然后开始学吉他。然后蛮励志的，你要感谢他。对，我要感谢他。我就很气，我不要再跟人家合作，我想要自己先让自己变强。哇哦，所以你的公开表演其实是从国小就开始，然后就是之后的，像是因为你后来还有像是街头的一些表演啊，这些都是怎么样去展开的？哦，你说一步一步怎么样做到的？对啊，其实我就说我高中毕业开始学吉他嘛，对，所以我还是在上大学之前，所以我大一加入吉他社的时候，很强哦，就是比别人好，哎呦，所以其实学长姐他们都蛮喜欢我的，因为他们可能想要招生啊，想要拉下一届的干部啊，对，然后我就其实被蛮多人关注的，然后表演也常常被称赞，所以我就蛮有信心的啊，因为信心就是从别人的肯定而来的，然后我就发现我做这件事是有光的，我会发光，我喜欢发光，大家都喜欢发光，然后后来我就开始觉得，那我不如我的音乐可不可以赚钱？所以我就去尝试考街头艺人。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啊？大三的事。考街头艺人很难吗？其实蛮难的，现在不用考，你知道吗？真的？你说直接去占地为王？现在只要谁先到谁先抢？但我也蛮好奇，你可以讲解一下。你说街头艺人规则吗？对啊。现在是填资料，然后政府审核过就好了。那个要多久？不会很久，就可能1周。他怎么审核？他假如说我什么都不会，好像丢个影片吧之类的，我忘了，我好久没申请。那你当年是怎么样考的？当年是要考试的，怎么考？真的会一人站一个帐篷，很像园游会这样子，你知道吗？然后你是几号？我是几号？某某66号考生，然后就会有一群人拿着录影机跟麦克风，然后站在你前面，然后听完录影回去。他们在审核你能不能过？他审核的点是好不好听吗？好不好听，蛮主观的，就是有一群当过街头艺人的人来审核你，压力好大，所以你所以我很紧张，我考了2次，其实蛮励志的，还要考2次。我第一次没考过，其实蛮灰心的。对，我在大3去考，还是大2我忘记了，但是我大4才过。对，哇哦。很难，天哪！原来现在街头艺人不用考，所以我完全不知道要考试。老师说，所以最近大家都在骂啊，大家都说为什么？多久了这件事不考试？可能有3-5年了，可能有3-5年，然后骂3-5年这样。就是最近有一个文就说，现在的街头就是参差不齐啊，然后乱象啊，然后大家都去争。就其实没有很厉害的也去抢那样。其实我们可以去，我没有想去。我可以借你设备。那我想问你，就是参加那么多比赛或是表演，那有没有哪几场是让你觉得最印象深刻的？其实好的坏的都有。那你可以举例看看，我可以讲一下我比赛的一个历程。好，就是我其实大学会参加那种全校的歌唱比赛，对，然后我们都比全校的嘛。对，然后就有一个复赛跟决赛，对，然后我每次都有到决赛，就是决赛可能就是全校选10个人、15个人这样子，我觉得蛮开心的，至少我有这个资格，对。然后到决赛的时候，我都很紧张，然后我都没有得名，然后就大1比到大4哦，我都有进决赛。我直到大4我才拿了一个第3名，然后就觉得很开心，就其实我没有这么差这样子，但是我还是很搞怪，就是我喜欢。人家明明是歌唱比赛，我就喜欢拿着吉他去硬比，这样会加分吗？对啊，这样加分吧。我在大2的时候被说扣分，我在大4的时候被说加分。要看老师啊，老师还是技巧，就是技巧提升了，大家就觉得可以。对，有可能是进步了。对，然后最印象深刻嘛，我去年12月的事情，我比了一个。因为我现在在读硕士，对其实我蛮忙的，你真的很忙，化学工程师我还没介绍我的工作。我是化学工程师，对，我本身是化学工程师，我的正职，然后我又在读硕士，我读那个在职班，就是晚上跟假日要去读硕士，好累哦。对，然后我又做音乐。那你今天怎么有时间？我今天就是抛弃我的论文这样子，Oh my god， 跑过来这样子。好，我讲到哪？然后反正就是我在学校参加了歌唱比赛，对，然后我最后拿了第2名，就是我名次又往前了，对，比以前的第3名又往前了，进步。印象深刻的是艾薇是评审，
然后他就说你的声音很好听我觉得很特别。我其实比起大家说好听，我蛮喜欢被称赞特别的，因为才会跟人家不一样，与众不同。对，就最近很印象深刻的比赛。哇，那个比赛通常得名之后能够得到什么奖金吗？对，奖金。那有什么曝光的机会之类吗？有个名声吧，然后可能那个社团会把你放在墙上这样子，然后可以顺便把自己 IG 放在上面，可以之类的。但我有点好奇，就像前面提到，就是你不是音乐科班出身，所以那你在就是准备比赛或者是创作的路上，你都是自己去学习比较可能硬技能的音乐这一部分吗？有一点其实我都怎么学习的？你自己买书看吗？看影片吗？还是老师教？其实社团在我新音乐路上占很大的比重，就是社团会有同性质的人，然后有厉害的人，学长姐啊，是学弟妹都有那种怪物，很会唱歌或者很会弹琴，所以我就会去跟他们学，跟他们交流。再来就是我自己会外面找老师学。很认真，但是不一定啊，都好贵哦。然后就是可能上一上就觉得没钱了，可能偷一下这个老师的招数差不多了，这样子我就没有继续学，就断断续续。所以你其实自己在自我成长这一路上，就是可能有机会或者有什么资源，就会想尽办法去学习，然后提升这样子。我蛮喜欢去尝试新的东西，而且我发现，就是因为我认识他，所以他散发了一股非常正能量的感觉，但同时也非常忙碌。但重点是他身边一直都会有很多就是一起玩音乐的朋友。我觉得这个是不是也是你就是一直可以持续推进的一个原因之一啊？对，因为我喜欢交朋友。但其实你是 E 人吧？我测出来是 E 人，但是我其实是 I 人。你为什么会觉得你是 I 人？我感觉是我是 I 人，因为我不太敢主动的认识别人。你可能是比较偏 I 的 E 人啊。对，所以我有分析出我为什么认识别人是第一个是我真的很鼓起勇气，我真的好想认识他，我才会认识。然后再来就是大部分是人家来认识我，那我就可以很 E。等我很好奇，大家都怎么认识你的？怎么认识我吗？对啊，就过来跟我讲话，你唱歌好厉害。你说比赛的那个状态吗？比赛就会大家交流啊，他可能听到觉得很厉害，他就会过来说，很棒然后我就跟他聊天，你也很棒啊，情绪价值，一定要交朋友，第一步就是先夸奖，先夸奖，商业吹捧。那你一开始不是为了把妹学吉他吗？那你学成之后有因此而把到妹吗？ Oh my god！ 我还记得我打给一个女生，然后我对她唱了什么？孤单北半球吗？对啊，你是没有先一个前言，直接一打就对。没有，我说，我最近练了吉他，你要不要听看看？然后那个时候我才刚学啊，超难听的，就是你懂那个一开始学和弦都压不好，然后急着想展现的那种小屁孩吗？我那时候就长这样啊，有追到吗？没有追到，追不到，是因为太难听吗？也不一定吧，可能一开始就给老这样子。那好，那再拉回来，就是你刚刚有提到说你是一个其实是朝9晚5吧的工程师，蛮规律的。对，那你在这样那么爆炸，然后你假日还要上班上课，那你都怎么样去挤出时间去做创作的这样子的那个 routine？创作吗？其实创作很吃灵感，有时候灵感一来超快的。你是半夜3点在写歌？听起来好有没有这么晚，但是大部分是在半夜诞生的，就是写歌这个需要独处跟内化。哇哦，你有什么小技巧吗？还是你的 input 是什么？然后怎么 output 出来？其实就是我平常会想到什么故事，我想写的主题，我就会把它列在备忘录啊。然后我还有一个备忘录是词的备忘录。我只要想到觉得很浪漫的词啊，或是很 emo 的词啊，我就会写下来。你是走浪漫跟 emo 路线的？我是走自己讲，感觉嘴巴软。我不知道。可是我写的歌蛮多是单恋的歌。对，我有发现。还有一些晕船歌，还有一些谐音梗，那个什么晕到云林还是什么之类的。对。然后我想说晕跟云林有什么关系？可是又有点废到笑的感觉。它有一个典故啦，等一下再讲这个。真的吗？反正就是写歌，我还喜欢在海边。就是我觉得大自然会给你很多灵感，是真的。然后还有一些舒服的角落啊，沙发啊之类的。对，那你又要上课，又要上班，又要写歌，还要冲浪，还要运动，因为我很喜欢健身。
哦，我跟你讲，他真的很疯。你之前不是去参加什么健身的那个什么，那叫什么健美、健人那种吗？对啊，健体比赛，健体比赛。对，你要说健美也可以。哦，他就是你是每天都去。就是减脂吧，我那个时候然后又不能吃什么，不能吃什么。对对对，然后1周5天的训练，然后每天都在健身房待3个小时半。所以我那时候生活只有上班、下班、健身、睡觉。那就没有在创作音乐了。那个时候音乐比较少，对，要调配。对，我还是会调配这样子。但我真的觉得他就是很需要有一个目标，然后他想办法去完成的。对，我会把它分。你很有冲劲，对他很有冲劲。你太冲了，你哪太冲？你的冲劲有用完的一天吗？就是你有时候会觉得好累哦，休息一下。By the way，他也是牡羊座，我知道你，他也是牡羊座，牡羊座最棒了，牡羊座很冲动啊，真的，对啊。那你觉得这样的性格有 push 到你完成更多的事情吗？还是你觉得怎么样？就是觉得这好事吗？还是你有看到哪一个缺点？我有看到背后的缺点是，有时候会常常忽略身边的人的感受，因为我会只专注我的目标，一直去做。对，可能就不会跟朋友约，有时候就比较少啊，或是家人对你的照顾，有时候你就会忽略，这样就会觉得有时候会觉得理所当然这样子，因为你只会专注你的目标的时候，就会变成这样。所以你是你收到客诉是吗？有一点客诉，他说你不要整天都玩音乐跟运动好不好？偶尔陪陪家人。可是那个精力真的是有限，时间也有限。那怎么办？你后来怎么办？还是你就会有一个讲说什么家庭日，或是我不知道陪女朋友的日子？有啊，我还没有女朋友。真有中，你家真有中。OK， 反正就是说陪家人嘛。有啊，会抽空就是吃个晚餐啊或什么的，就常常回家就跟他们聊个10几分钟啊，分享一下我在干嘛这样子。那你的家人是支持你做音乐的吗？我家人觉得生活蛮重要的，所以他们是觉得生活以外你去做音乐，他们不会管你，他们蛮支持的。所以他们其实是不希望音乐是正职。对，因为他们没有看过这个世界，他们会担心，就是传统的家庭。你会担心吗？我会吧，对啊，所以目前在努力这样子。那你担心的点是如果你真的达成，因为你之前有提过你的目标就是可能创作型的音乐人，对。那如果真的当了之后，就你现在的担心是还没有抵达你的梦想，所以担心，还是你会觉得你真的到了那个位置你会担心？就是你的担心的点是什么？还是担心活不下去？对啊，我觉得担心活不下去。你说做音乐会活不下去？我觉得要是我也会担心活不下去。因为我一直觉得只要我很努力应该可以达到梦想。对对对，我觉得蛮相信自己的。对就是。但希望大家有一个自己的自信在。没错。先不管别人怎么看，对，就是有一个自己的自信在。我们可以的，这样子。哇，那你还是你的梦想还有改变吗？就是因为你提到你当音乐人，你可能会觉得可能钱没有那么稳定，那你还是会想当吗？还是你要怎么样去调节这一部分？我会想当但是如果钱不够，我就去做工程师啊。所以这就是没有走科班的好处吧。就是我以前读化工系这样子。化工系在干嘛？就做化学品。所以你就在做实验？放大一点，可能是很大的化学品，很多的化学品，很大的不是实验室那种小小的，你知道吗？规模不是小小的，可能是工厂的这一种。所以在工厂做实验。对，工厂对，实验像是这样。但你现在是化工是正职，音乐是像是有时候可以去玩，这两个可以交换的嘛？就是化工有办法就是帮助到音乐吗？化工脑跟化工有办法接 case 吗？化工好理性所以我常常觉得我脑袋就分成白天理性，晚上感性。你通你左右脑都很灵活。因为他的感性需要出口，音乐就变成理科男啊，对啊，理科男怎么会有这么多感性？但是我发现自己有感性的那一块很多，因为我自己常常去想很多事情。那我想问你的灵感都是从哪边来？我的灵感嘛，写歌嘛，对，就是其实算是很 touch 我的故事，或是我自己的故事。通常是别人的故事还是你自己故事？通常我的比较多，因为写自己比较快。然后还有别人跟我讲他的故事，我也有时候会有共感，就是我可以感同身受的时候，我就会写出来一首歌。还有我觉得写歌我觉得看书蛮重要的，
你还有时间看书？我有，每天要保持看个10分钟、15分钟。这个就是很respect 的习惯，好矜持哦。我的那个也在写说每天要看书，我都做不到。对，大家的那个年度计划已经有这个。我今天要看几本书啊，什么的。对，有我要写。所以看书让我觉得可以反思很多人家的想法，就他为什么会这样想，那我可以怎么想？你都看什么书？我都看那种散文，就是那种小故事。你是看比较感性的书，对，比较感性的文字，这样可能生活的小事，但是他用另外一个方式表达，这可以帮助我写歌词，感觉很帮助，应该会很大。对。听起来是正直，因为就是用理性脑，所以他不管是阅读书籍的 input 或者是创作，你就会激活你的那个感性脑，有帮助其实就比较条列式的做事情。我觉得牡羊座有点像，因为我也很爱在我的履历上写我理性感性兼具，到底是不是？我刚刚听到想说好好笑思维也做的都一样。那你有没有 burn out 过？就是累到真的是没有办法再这样下去，就觉得算了，先工作就好了。有啊，就是有时候下班就觉得我要来，今天来写个歌或练个琴，然后我就在床上或者沙发上坐一下，看怎么睡着了，怎么睡到了2-3个小时这样子，我就知道我真的累了。那你会给自己休息吗？听起来你是一个不放过自己的人。我会啊，其实我说我会，其实就有时候去咖啡厅看个书，就算是一种休息。然后他的休息也没有再放过自己，所以你们觉得休息要是怎样？滑手机啊？我们会滑手机啦，会滑手机。躺在床上什么都不做啊？我其实没有听起来这么自律，但是大部分的时间会想要做目标的事情。哇，没有，我也是凡人，我也喜欢滑手机。还有去海边啊，冲浪啊。这还是一件事啊，还是一种目标啊。对，那我很好奇，那你觉得你的休息是什么？放空啊。我觉得我一部分可能是不要出门就是我就是专注在不管是做什么就是很废，陪家人也好，但是对我来说会是一个充电。我觉得年纪大了我就不想出门。就是年纪大的休息就会不想出门，年纪轻我可能会想要去外面啊什么之类的，没有，我想好累。但是我蛮认同，如果去大自然也可以充电，但是冲浪要好早起好累哦。我冲完就需要再睡觉，一定要睡个午觉。但是我跟你讲，那时候因为我之前跟他去约冲浪，你知道他多疯吗？他是我们一起去冲浪，然后冲浪完之后我就去睡觉，他会再去带着吉他，然后就开始创作。哇！对啊，那是一个很好的环境，我不想要放过。你就不放过自己？也不是，就是它是一个好的环境，而且会有不同的感觉啊，不像在家一样。可是你在外面要怎么创作歌曲？你是用写的吗？还是用电脑？我就拿吉他录音就好，手机录起来就好。录音，那你要记得你自己弹的这样。对啊，我就会说我弹 C 和弦、D 和弦，好，我现在要唱咯，这样子。原来是这样，好浪漫的写歌法。可是我的那个语音备忘录很多杂的东西。你有在用语音备忘录？他听起来就一直在自己录音啊，对，一直跟自己唱歌。或者我想到什么旋律没有吉他的时候，我也会哼出来。我还会骑车想要旋律，先停在旁边，录起来，然后再继续骑，你知道吗？好有趣哦！因为我怕我忘记啊，它是一个稍纵即逝的东西，要抓住。你很喜欢人生有很多目标，对不对？我觉得是，因为你现在有好多目标，工作一个目标，冲浪一个目标，吉他一个目标，硕士一个目标，就有点太忙了，好好笑。就是我是一个，我觉得我自己有点过动，虽然我没有看过医生啦，但是我一直觉得自己很难专心的看完一集影集。影集不行，我是不能看完一篇章的书书这么慢拆开来看啊，但是影集就感觉是要坐下来好好看一集，20分钟你也看不完，20分钟我就会可能5分钟就划一下手机。还是你本来就对那个影集没有那么有兴趣才会这样？可能也是，可是我更喜欢动手去做事情，所以弹吉他啊、运动啊，都是我要亲手去做，包括打游戏也大于看影集。所以你还有在打游戏？没有，现在没时间打游戏。我以前很爱玩游戏。我想说，他好多事情要做。哇哦，那你听起来很忙碌，那你有没有就是忙到就是你有没有真的就是曾经放弃过啊？因为听起来你是一个非常有动力一直前进的人，但是你有没有在这段期间就是觉得
可能在犹豫是不是要继续前进的任何一个决定的时刻？就我最近出歌嘛，然后最近也比较多表演，但是有一段时间比较没有表演，然后也有消沉过一阵子，我就觉得我可能一个月接个2个表演就好了，就有唱歌有赚钱就好了，所以那个时候觉得有音乐没音乐好像没关系，就有这段期间这样子。你低潮的点是什么？太忙啊？还是低潮的点是好像没有那么有热情，有一段时间觉得还好，或是没有自信。其实没有自信也会让自己觉得我做不好，那我是不是不要做了？还是没有成就感？对，没有成就感。但后来我觉得，我还是很喜欢啦，那我再去试试看好了。你会让自己休息一下，那你还是会发现自己还是好想弹吉他的时候，对，还是有一个 moment 很想要再回去。那你现在弹吉他的目标已经不是把妹，那你的目标有可能也是其中一个。没有，我只是确认一下，因为通常目标喜欢会是有个目标，还是只是单纯喜欢这个过程？我也蛮好奇的。还是难思考，我想一下。还是因为你有一个蓝图，是你觉得有一天站在台上的那个你是很发光的，你想要去那边，所以你练吉他很开心。对。然后这个过程也有很多成就感，就是心流啊，大家听过心流吗？就是我会有进入那个状态，我就知道这件事我很爱。你说在表演的时候你会进入心流，还是练习也有？练习有时候会。哇，好快乐哦，心流好爽哦。我觉得他还有一个点，就是虽然说他刚刚听起来就是很苦命的在执行这件事情，但我觉得他有一个点是他很常会跟朋友玩音乐，然后那个玩是有时候听起来是就是很随性的，就不然我们来唱啊，不然我们来合起来。对啊，所以我觉得他在执行的过程中，并不是每一步都走的那么艰辛，反而是很多时候就是我想做，那我用不同的方式去玩玩看，然后蹦出一个新的火花的感觉。对，因为其实我这个人，为什么大家都看到我自弹自唱？大家有没有想过，就是因为我其实不喜欢跟别人合作吗？其实不是不喜欢，是我觉得我不太能跟别人合作，是我有点麻烦，就是我有时候会可能我程度不好，可是我嫌弃别人，或是我觉得约团练很麻烦，我就干脆自己来，所以我久而久之蛮习惯自己自弹自唱的。但我近期有交一些朋友，然后敞开心胸的去说，我们来合作，我们来一起玩什么？我发现有另外一个天地，就是大家的想法不一样的时候，会让我的想法不一样。所以我最近有走出来这样子，给你新的东西。对啊，你开始不是关起门来自己做。对啊，我关起门来就是当初那个吉他手开天窗啊，所以我就很生气，我以后都要自己弹。你在独自升级？对，我自己升级。什么时事梗？没错。所以听起来是前面你花了很多时间在就是自己去学习，然后探索摸索。但是当你已经到达某个程度之后，你发现你有更多的可能性，不管是跟别人合作。或者是可以有不同的尝试空间，你就开始玩玩看不同的可能性。那我更好奇的是，你怎么就是发片了？就是什么样的契机让你觉得你可以发片？发片吗？其实我说我的创作嘛，对啊，就是对啊，因为你听起来就是你还是在玩音乐嘛。对。那哪一个契机点觉得你决定你要就是把你的歌写出来，然后放在串流平台上面？其实我很早就写歌嘞，我刚学可能1-2年我就开始尝试写了，因为我自己其实有蛮多想法的，然后我一直觉得我想法有点怪怪的，好像可以写下来这样子，然后我就这要讲到一个契机是疫情那个时候，然后我那时候一直在玩一个 APP 叫全民 Party，就一个唱歌 APP，然后我在上面认识很多会弹会唱的人，对，然后那个时候我们有一个帮派。有一个帮派，你知道吗？这是我们都叫狗狗帮。我们现在还在吗？现在有点没落，但是大家还是好朋友。就我们没有在玩那个软体。然后我们狗狗帮就是每一个人前面都有一个数字。然后是从有一个人叫101中狗开始。所以我的数字是106熊狗。所以我的熊狗有一部分是这样来的。那为什么你会选熊狗？因为我以前的艺名叫做北极熊。但我就觉得北极熊，如果大家以后去 YouTube 查，只会查到北极熊。但是我发现熊狗也没有比较好，因为我有一天去
因为我发歌到 YouTube 吧，我就想说打看看熊狗会不会查到我的名字，都是比熊犬。比熊犬有这个比熊犬我不知道也是像熊的狗啊，这个很好笑。对啊，我会努力的让大家查熊狗会做。加油加油，可以。好，反正我们就玩了这个软体，然后那个时候这个软体有一个机制是你发歌，官方可能会推荐你啊，所以我们那时候很常上推荐，所以我们就蛮有成就感，然后我们就继续丢音乐，但大家都大部分都是唱cover， 就是唱别人的歌。我想说我自己有写歌不然我来丢看看，测一下水温，大家觉得怎么样？其实回响还不错，真的。然后大家就说敲完把它做出来，把它录出来，把它变成完成本，完成版。然后还有人因此去学了，就是 cover 我的歌哦，好有成就对，他还问我这边怎么弹，这边怎么唱，然后我就觉得蛮感动的。原来我的歌是可以被喜欢的，就我以为会像丢到水里的石头这样子，没有声音，但其实还是蛮多人。然后我就觉得好，我来试试看，我做看看。对，然后我就改了很多版本。其实中间我还是有怀疑自己，在我做之前，但是我就把它拿去。我平常还是有驻唱嘛，有街头嘛，对，我就拿去表演，看一下反应。对啊，你这喜不喜欢啊？喜不喜欢？怎么样？然后大家就说，大家有些人一听到就说这个真的很重，这个一定要做看看。然后我就觉得好，我做。可以知道是哪一首吗？就第一首歌，就第一首，就才没有要跟你在一起。对，然后我就真的去做了它，然后结果反应我自己觉得还不错。其实我原本很担心，但是制作人跟我朋友都说，这个成绩其实以第一首来说很棒了。哇！然后我就好，我继续做。你怎么认识那些制作人？对啊，我也很好奇。一个是我学长，我大学他不是我们学校的但是我们吉他老师办了一个联合的营队，然后他是里面的一个教合音的学长，他好厉害。他后面毕业，他全职当音乐人，然后开始做音乐。然后我就想说找他。因为我也听过他作品，然后我就觉得喜欢，那我就试试看。哇，那你在录制的过程中，你有没有觉得就是怎么讲，就是真的发片跟你想象的是一样的吗？还是你录完之后你的感觉是什么？录音吗？对啊，我其实都现场表演嘛，因为我都是去驻唱跟街头，就我很少丢准很纯的作品，就是可能混音啊，或是编曲的作品到网络上。因为我不会，我不会那些软体，我觉得很难。我有尝试，但是我觉得太难了。那我专心把词曲写好，我拿去给专业的人做。然后还会跟我讨论啊，然后我们有个方向。但是我第一次到录音室的时候就好紧张哦，因为那个就像现在我要戴着耳机，你就听到自己声音很怪吗？对，听到自己声音有一点怪。你不是平常驻唱吗？可是驻唱是喇叭，很多环境，驻唱是喇叭，不是耳机。你说那个细致度差很多，对，细致度差很多，太清楚了，我觉得我声音好赤裸这样子。然后我就会很紧张啊，然后就觉得，而且那个会被节拍器追着跑，就是你们如果有录音过，它会一直滴滴咚咚。是不是你的音乐，你的背景，我的背景音乐也有，但是它会放节拍器，这样好有点紧张有点紧张，你很像被一个车子一直追，会不会有点干扰？对，然后你落拍他就按知道，那个录音师就按暂停，节拍不准哦，这个重来，节拍不准。因为平常驻唱爱怎么唱的，对，其实我唱歌蛮随性的，有时候落拍我也让他过了就过了，而且有时候你表现的自然，别人不会发现。对啊，一般人应该都没有这个对，所以进入这个世界完全是另外一个领域。录音，所以我在录音的过程中，我觉得我更认识自己，然后我真的有进步，就是节拍的部分，对节拍，然后在要求自己方面更精进，我会更精进，然后以后录歌我就知道要怎么做，然后每一字每一句可能要确定怎么唱会比较好。就变得很专，就变得比较刁。对，我就比较刁我的声音了，不然以前都随性快乐，氛围有到就好。那真的录完之后，你听到那个歌，你有什么感想吗？好感动哦！我其实觉得很开心的，我的脚是这样，脚尖这样一直踏的，因为太什么叫脚尖一直踏？就是很开心，就脚尖这样一直点地板，因为我觉得太开心了。就是你能理解那个开心的程度吗？就是很纯粹的开心，觉得好感动，然后
就是这样，就嘴巴会这样，好厉害哦，好开心哦，好像一只狗狗，就这样，哎呦，哎呦，好厉害，哎呦，这样子。然后录音师也会给你情绪价值啊，就是学长也会给我情绪价值。他说熊狗你这个阿雄，他都叫我阿雄，阿雄你这个真的很会中哦，有可能哦，好会给哦，哇，那后面你就开始有宣传期吗？还是你要怎么样 push 你的歌出去？哦，他们说宣传有时候比发歌更重要。因为你是一个独立的人，你没有背景，对，你要自己想办法宣传。那你现在做了什么？你有可能诞生一个超好的歌，但没有宣传就没有人知道啊。我做了短影片啊，我做了短影片，然后我自己剪的，然后其实很难剪。哇，工作又你们有剪东西不是吗？有啊，你不觉得很耗时间吗？很耗时间，而且软体也有问题，对啊，然后要一直重复播放这一句有没有字幕有没有对啊，或什么的。其实花了很多心思，我才发现行销还蛮重要的，所以之后我就有开始尝试剪不同的东西。对，然后那个观看影片就可能平常是流量可能是2-3千，那个就可以破万，就是真的有被推出去，那可能也是朋友分享啦，感谢大家这样子。哇，听起来很棒哎，行销好难，你们就是怎么是在做这件事，就是怎么？我觉得我现在看你的点是，虽然你现在觉得很难，但是你会觉得难，是因为你过去没有尝试过，所以你已经突破了自己的舒适圈的感觉了。有，哇！好棒哦！那你可以分享一下你现在发的2首歌，你当时写的这首歌的原因，还有背后的原因，还有你想传达的背后的意义是什么？要听故事了吗？故事很。等一下这2个故事的女主角是同一个人吗？不是，一个是朋友的故事。哦，哪一个是朋友的故事？小丑鱼的爱情是朋友的故事。那我要先听你的故事，我也想听你的故事嘛。其实才没有要跟你在一起是一个好可爱的名字。我喜欢一个女生。是她不喜欢的烟火，我忍受所有，我还以为是我一起走很久，没有了我的电话，好懒惰的他会睡过头吗？所有他爱的垃圾食物，想要去的地方，我都还记在备忘录上。然后我追不到他，但我们其实我觉得我们有暧昧，就是他每天晚上早上都会跟我讲电话，这有啊，应该有吧，有吧？你们是女生，会跟一个男生早晚讲电话？没有，累死了，谁要？对啊，所以我就觉得可能有好感，但聊着，然后我其实记录他很多东西，可能他喜欢的东西啊，不喜欢的东西，然后喜欢吃的食物，想去的地方，我都会。你说笔记？对，他有个笔记，我会把它记起来，因为我是一个蛮健忘的人，所以我会想要记住他的事情。可是很用心哎，我很用心追啊，我很用心追。你有一种纯情的感觉，他是纯情，没有，当时比较纯情，现在变了是不是？当时真的很纯爱这样子，然后那其实22年的事情，那蛮久的。也没有2-3年前，这首歌就写蛮久的。然后我们出去玩了嘛，在一个没有人的公园，歌词里面有提到，然后我们还一起遛他的狗，他养一只柯基，不觉得很可爱吗？2个人去遛一只狗，好浪漫哦，很开心。但其实我发现，好像见面之后他没有这么喜欢我，就是可能他原本也没有那么喜欢我，他只是要讲电话，然后就是那个距离感很重，就是你知道当男生女生有暧昧的时候会走得比较靠近嘛，这是很正常。你说直接离这样？对，没有也没有离那么远，太远了嘛，就不然碰到啊，对啊，那也不会在意啊，这样子。天哪，好浪漫，这样好可爱的故事。但是好久没有这种被激活，被激活，被激活。我那时候就好难过，我知道这个距离是哪个距离？等一下我想知道怎么样的距离让你觉得有距离？我觉得我就是感受得到。如果我们坐在一个公园的长椅，他不会跟我有任何的碰触的面积，对，然后可能坐靠近一点，他会就那个界限画得很又往右挪了一点，真的假？好哇，这个画面好心碎，就是有点难过。我知道这个距离是不太可能的距离，因为就是当你遇到喜欢的人，就是追你的人，你把他当成朋友，就真的永远都是朋友。对，但你们是女生，你们知道，然后当时就觉得难过，我就觉得好吧。原来我们的暧昧就是我自以为是这样子，我就把它写下来。好可爱，心碎的故事。但其实，你要说我还很喜欢说什么，其实没有，因为我只是想记录我当时那一天的
完整的感受。我想把这个难过锁在这首歌里，我想把这个我对他喜欢关在这首歌里，懂就够了。你是记录你自己的，对，我是记录我自己成长或是情绪，我不是很不甘心或什么的。对。那你们还是朋友吗？比较没有联络。你知道这个女生要结婚了，哇！对，后来才知道的。有重叠吗？没有，你们不会认识。对，不是，我们说的重叠，不是说我们认不认识，我说那个时间轴。没有。哇！后来的事情，我本来还想问你说，你有没有想要把这首歌就是唱给他听，就说谁要？不行。那我要讲一个插曲哦。对啊。这个很少人知道哦。太好了，连我朋友都很少知道。好，我要听。好，就是这一首歌做出来之后，我想要做封面图。对，是要封面图嘛？因为这首歌的封面图是我自己嘛。对。但其实我当时有一个封面图是，我想拿他的照片，但这个照片不是他的样子，是他可能我随便举例好了，就是他可能有一双脚印，他的鞋子，我们在那天约会的时候有拍他的鞋子，或者拍到他的手啊，或是就是一些他的东西，对他的局部，我想拿这个当封面图，但是基于是他的东西啊，所以我还是得亲自问他本人。但我们其实已经好1年左右没有联络。我说嗨，你好，那个我最近做一首歌，其实他是写给你的，但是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但没事啦，我还自己打圆场哦，就是没事啦，没什么事这样。然后我希望我可以拿你的这个照片当封面。他说等一下，他问他的未婚妻、未婚夫，然后他就说，打字还是电话？打字，他就说我老公说不行，然后说好，谢谢，就这样。他1年内就找到了老公，对，我现在觉得这一串整个很屏气凝神呢。你们会觉得很难过，但是我不会啊。后来就没有交集嘛，我还是有新的生活啊，新的女朋友这样子。我只能说，这首单曲后面真的是注入了真心。对，真心，真的很真心。哇，那你会因此觉得，那既然你没有喜欢我，干嘛跟我暧昧吗？就是我很好奇，当然有啊，男生会有这种心态，我觉得有点小气啊，但是你气又怎么样？没有啊，但是有时候讲说我对你可能有意思，所以我继续跟你 dating 或什么的，但是有时候突然可能就是没感觉，或者是我突然要忙，讲说工作好了，所以就有点冷掉，冷掉也是不是我可以控制的，或是相处就没那么热，对啊，就对啊，有时候不能，或者可能见面就没有电话聊得这么开心。对，但是我觉得把情绪记录下来这件事情很棒，就是它是你的创作灵感的来源，尤其是我不知道人是对痛感或者是一些不舒服的事情会更放大。所以失恋的歌很多啊，所以爱来爱去的歌很少啊。因为那个好像怎么听都，因为你在幸福的时候是不太能写出歌的，对，因为你觉得你很幸福，对，你跟人家在一起很快乐，对，但你在难过的时候，你需要一个出口，对，所以大家会写成歌，有点像那个泰勒斯，就很多那个失恋或分手后的专辑，有点像周杰伦现在写不出好歌。我刚才有点想，我刚才有点想讲，但我不敢讲，因为他太幸福了，太幸福了。但我还是爱周杰伦，我是粉丝，你是粉丝啊？黑粉也是粉，黑粉不是，我很爱周杰伦。哇，我觉得我觉得你把过去的经历变成你的创作，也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灵感来源。好可爱哦，这个好纯情的一首歌哦。对啊。那你觉得你现在不纯情是写不出这样纯情的歌了吗？是我可能就经历过，就长大了嘛，就经历过很多比较多感情，所以你现在会想写比较 heavy 的情感歌，就是可能那些故事之后，你就会知道哦，其实我们讲电话也不一定是暧昧哦。对啊，因为你经历过那些故事，讲电话要怎样？讲要又怎样？长大了，对啊，长大了。那好，那我们来听另外一个故事。小丑鱼吗？对，这个故事是一个朋友的故事。别把我推开，我还是很依赖，没有未来，你为什么不敢在你周围？然后他们其实是算情侣吗？就是他们在，也不算吗？什么意思？他们只有在某个城市才能是情侣。什么？他在以外的地方不是，是男生说如果你在外面就不要说我们是情侣。你朋友是男生还是女生？
朋友是女生。那他是不是有正宫？男生是有正宫？不是，只是女生也很纳闷为什么要这样，然后男生就说：“你就在等我，明年我就会公开啊，或是什么怎么样？”天哪，女生太傻了，渣男。然后呢？对啊，其实就有一种这种感觉，然后他就很难过啊，他就觉得明明就在同一个地方，我还不能开心的太明显，我也不能难过的太明显。我想知道他们的界限在哪。假如说不能发 Instagram 合照不能发，这当然不行。那在城市假如说路上可以牵手吗？不行，就是他不能被发现他们有在一起。他们真有在一起，还是他们单纯就只是炮友？男生说有啊，女生也觉得有啊，那就可能会是这样，可是可能是用在一起名义包装的嘛，所以约会都只能在房间里面，或是对方家里，对，或是在某个城市。别的，假如说我们现在在台北，他可能就要去台南之类的，就是可以光明正大。他可能说好我们在台北才可以牵手，或者怎么样。我就觉得他一定是在大明星啊，他是不是在其他城市有其他女友？就可能有那个地方有他很多朋友不可以让人家发现。对，那这样约会成本很高，还要跑去外县市，不用啊，回家回家就去女生的住处就好。哇，所以现在还正在进行时吗？没有，现在就是没了。然后当时他那个女生很难过，她就是跟我讲这件事，然后她说我可以把它写下来吗？我说好，我帮你写下来，因为我其实有蛮感同身受的。你也经历过类似的事情，因为2个人我都认识啊，所以你感同身受。但我不会 judge 那个男生，因为他也是我好朋友。你是一个上帝视角看这一切吧？那你没有问过男生为什么？我不想啊，这就是一个秘密的事啊。如果我讲了，他不就代表他跟我讲这些事？那我好奇，男生是真的没有其他的？没有问过啊。男生不会聊这件事吗？会吧？没有问过啊，我不想问啊，因为那是女生偷偷跟我讲的啊。对啊，就让他这样吧。男生知道你认识女生吗？知道，我们都是共同朋友圈。天哪！主要就是这个朋友圈太 close 了。那这件事情对你来说会有点焦虑吗？就是因为你知道的很多，但是你某时候又不能讲，或你会觉得我全部都要，你会不舒服吗？我不会啊，你很舒服，我就很开心啊。就我还是很开心的。我想象到这个情景，我觉得我不行我好痛苦哦。你想要等他揭穿这些事，就是我要你会揭穿吗？我会觉得我不想知道这些事我会觉得我可以知道啊，吃瓜，大家喜欢吃瓜。那我觉得也要取决于你跟那个男生够不够亲近。就是如果是很 close， 然后我又要每天看到你，但蛮好的。那你跟男生跟女生，你觉得你们哪一个才是比较好的状态？跟女生吧，因为女生比较常跟我聊天。对。我觉得我跟你的选择完全不一样。我觉得没有人敢跟我讲这件事情。你会怎样？你会怎么做？因为我觉得我正义感有点强，我没有办法接受这件事情。那你知道的话，你会怎么样？如果我跟那女生比较好的话，我就会站在女生那边，然后我不会让这件事情被埋起来。但我会先问女生啊，我说你想要你去跟那个男生，你需要我帮你做这些事吗？什么的？对啊，如果他说不要的话，我会很痛苦。我会很痛苦，就是我会觉得你们很正义感不好意思，我就是站在旁观角度。我觉得我们就是很真诚的人，就是你要我隐瞒某件事情不能讲，就是更想讲。而且我会因此而不想跟男生当朋友。我也是，对我也会。就是我们很矮哟，我们对于朋友的，这就是女生的思维可能没有，不是，我身旁有女生朋友是可以接受这些事情的，就是她身旁有很多女生朋友，就是感情很混乱，她都 OK 没问题。可是我觉得跟人有关，因为你应该跟我差不多，就是我们希望旁边的关系比较干净，尽可能真诚一点，对，比较干净，所以我会。但我刚才想到一个点，男生好像都会找男生，对，干嘛？对，兄弟啊，就是看他怎么样，劈腿也会帮他罩着这样。他是没有劈腿啊，我觉得没有。我说如果义父，反正爱情里面很多时候会把对方藏起来，或是不公开。我觉得这个事情的角度很少人写成歌。就你有听过这种藏起来，可能蓝幼时的秘密吧之类的，对啊。但我很喜欢这首里面的吉他，应该那不是我弹的，我知道是我们的共同朋友弹的。对啊，我知道，一个好兄弟，shout out陈宗诚。对。所以你还是跟别人合作了吗？对啊，因为我有时候觉得吉他会有更厉害的人，所以我
给他我的版本，他可以帮我你把词曲写出来，对，但是你写的吧？那一段是你写的吗？对，全部都我写的，对啊，和弦也是我编的这样子，他就把它可能换个和弦啊，或是加更多东西，让它更有色彩，很重要，所以朋友很重要。对，我觉得多认识优秀朋友，对啊，哎，你就发挥你的艺人特质，没关系，对啊。哇，那你后来把这首歌写出来之后，那女主角有说什么吗？其实他就蛮谢谢，就是他看了这一切还是蛮感慨的。可是他交男朋友了，所以就没放那么重，就已经过去了。这样子。对。那我有点好奇，像你刚刚讲的这2首歌，你的创作时间都会很长吗？还是你超快就想出来？这首歌你说小丑鱼吗？小丑鱼实际上的创作时数可能只有2天吧，1天到2天，好快哦。其实当灵感来的时候，它真的很快，挡也挡不住。对，它真的很快，跟爱情一样。没灵感就好慢哦。那如果你有你应该有很多创作的歌，那你要怎么样选出你觉得你想发片的歌？所以我现在的模式都是先发 demo 吗？对，先发 demo， 然后大家觉得哪一首歌不错，我再决定要不要把它做成发片的歌啊。那如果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如果现在有人他有一个梦想，但是他不知道要怎么样去前进，或者是他会有点害怕的话，那你会给他一个什么样的建议？我想到梦想嘛，对，因为像你就还蛮清楚你的梦想。其实我写下一段话，好，太好了，那肯定。我就说你就去做吧，因为那会是你真正从心里感觉到快乐的小天地。我希望你好好的灌溉它，它不一定会成长得多么茁壮，但它永远会是你心中的大树。它不会被你遗忘，它也不会忘记你。你永远可以在底下乘凉，它永远可以为你遮风避雨。就继续爱着这件事情吧，然后把它分成小小的目标去努力，你就会越来越接近你要的样子。好有诗意哦，真的很有诗意，很像在写散文。没想到的，哇，好，太开心了，我觉得好棒哦。好，那 OK， 那你接下来你还有什么样其他发歌的计划吗？我可以宣传自己，可以啊，可以。就是我今年每个月想保持发一首 demo 的节奏。对，其实很多歌我都以前写了一半，但是我会把它写完，然后让大家发出来。可能也有发一些上架的歌，对。然后我明年想办一个创作专场，对，这是我一个一直很想达到的小目标。我想开一个专场，然后都是我的创作。哇哦！我希望大家支持我，叫熊狗。然后我还想前进音乐季，因为我很喜欢听音乐季，对，然后我会让我的歌可以有机会在音乐季表演这样子。哇，好可爱的梦想，那梦想真的很具体。我都先分着小小的，更远的我还不敢想象，但我先达到近一点的目标。好，我觉得我们也可以。对啊，因为我们现在有点没有那么的具体。对啊，你的好具体哦。对，你的真的很具体。可能追踪数多少也是一个目标这样子。好啊，那今天谢谢熊狗跟我们分享那么多，我觉得我有点热血沸腾的感觉，还有点粉红泡泡。你想要做什么？你现在想做什么？也没有做什么，但就觉得有点充满干劲的感觉。有啊。好，今天回去剪10支影片，加油靠你了。好，那今天谢谢熊狗，谢谢大家好，我是熊狗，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请大家多多支持熊狗，没错，好，谢谢，拜拜。